打蛙精，它的原理不就跟那个草药是一样吗？而且它产生的这个频率的震动更直接，直接打在哪条筋上，打在心筋、心包筋，就是打在大小肠筋上，就直接就作用那条经络，叫直指人心。那么你要看，你要是吃药的话，它反而吃到胃里头，再经过五脏六腑的消化，逐渐的渗透到不同的这种部位或者是脏器里头的治病，但是原理都是一样。刚才是讲拍打，你看拉筋，拉筋不一样吗？拉筋的时候，你在上躺在凳子上拉筋的时候，拉的时候为什么疼啊？因为那时候的筋它缩嘛，你这时候拉的时候，它的振动频率就全变了。所以说我们把拍打称之为一种打击乐、键盘乐。哎，你看弹呢、啊、打呀、啊、鼓啊，这都是一种音乐。但是你再看看大提琴、小提琴这弦乐，它不是也是在不同的部位的话，它产生的振动频率就不一样啊。你也可以说拍打拉筋它就是一种音乐疗法，也可以说一种物理疗法，它产生振动和频率嘛。如果要用物理学家，还有一个另外一个词叫电磁波，或者叫电磁场，也就是我们拍打拉筋的时候，我们身上的这种电的这个负荷，正电负电它都在来回的变。那么大部分有寒有阴湿的地方，它可能这种电荷它就比较集中，就不一样，负电荷居多。你拍完之后正电荷它就产生，也就是我们的阳气上升，正负或者是阴阳一搂抱，哎，它就综合了，你这个病也就慢慢就好了。但是也有人担心说，我拍打拉筋的过程当中不是出了痧，他们就老担心用一个词叫血栓，说这个血栓会不会一流到心脏又产生心肌梗塞，流到脑子里头还产生脑梗。我说这些问题能产生，实际上它是个西医的概念，中医不是这个概念。我们讲拍打拉筋是打扫我们的这个身上的垃圾啊，经络血液里头，但是不是把垃圾从这个地儿扫到另外那个地儿那么简单，不是。我们一拍的时候首先是什么叫聚气行气，拍的时候那个地儿不是热吗，也就气儿聚到那个地儿，能量到那个地方，然后再继续拍的话，沙不是慢慢的出来吗，然后由浅越来越深，一直到变黑。实际上它通过这个气把我们血液和身体里的很多的垃圾啊，就跟过滤一样，它都给它过滤出来了，形成了一个什么，一个固态或者相对固定的一个状态。中医咱们都知道，聚则成形，散则成气，你现在就用气把它聚到这个地方，然后把这些垃圾毒素是把它化掉了。记住啊，非常非常重要，我们这个拍的过程是把它化掉了，不是把它从一个地儿打扫到另外一个地儿。这个化的过程当中，也就是说把你体内本身有的那些垃圾聚集成沙的形状，然后呢再把它化解成非常非常小的容易排出的这种颗粒状，或者其他化学物理的成分都发生变化了。我忘了提醒大家一句啊，根据现代科学生物科学家的这些发现，以前我们身上人身上的这个骨骼肌肉都称之为叫什么运动系统和支撑系统，现在发现呢它是全身最大的，叫内分泌系统，也就是你给身体肌肉骨骼有一定的刺激的时候，你全身的这个生物化学变化全部发生，换句话说它产生新的各种各样的荷尔蒙，包括像胰岛素、脑啡肽啊、肾上腺素，他们西医有很多的词儿啊，但这些东西呢都是根据你每个人的需求产生的，您是不同的年纪、不同的人、不同的病，它会产生不同的这样的这些化学的荷尔蒙的元素。包括你拍打膝盖呀、还有肩呐、周啊、肩周这些地方的时候，先不是拍打是一个破坏吗，实际上它叫什么，实际上是有限度的有意的破坏，然后呢它大量的产生我们叫干细胞。干细胞这个词大家听说过，它最大的特点是什么，自我繁殖，说除了产生我刚才所说的那些各种各样的荷尔蒙化学的物理变化之外，它还产生干细胞，干细胞疯狂的复制，就给我们产生了新的血啊、液啊、骨啊、肉啊这些东西。而所有这一切您不用担心，这套系统全部都是现成的，老天爷就给我们造好了，我们只需要拍它就自动的产生，就如同您去开车，开车的时候你把那钥匙一转，叭，马达就开始发动，你就可以开车了。为什么你可以做到这一步啊？你就把这个钥匙一拧，因为那套汽车的硬件软件早就已经配置好了，制造商已经制好了。
您就把它激活就行了。我们现在拍倒拉筋就干的就是激活这个事儿。回到刚才这主题，所以说你在拍的时候，你不用担心谁有什么血块血栓呢，不会，因为他们已经都化掉了。大家有一个新的问题，这些东西这些沙这些毒去了哪儿？我们身上有很多的排毒的孔道啊。首先你拍的过程当中，全身的汗毛孔全部都在呼吸，而且呼吸的这个速度加快。而汗毛孔我们用肉眼看呢，它是很小，但是当你拍打了之后，我们身上这些毒素它的变得比这个汗毛孔要小的多少多。也就是说它可能是一个天大的一个孔，它要比那个我们这个汗毛孔啊要小几百倍上千倍，因为你更看不见嘛，哗就全部这么散发出去了。这也就是为什么你在拍打的时候，有的人他身上就产生味儿，比如有个人他已经是肾衰竭，全身都是肿，眼睛都睁不开都瞎了，有两个中医帮他拍，突然产生了什么文革期间六七十年代那种农药的味儿，666粉，你看那种味儿都产生了。还有人拍头拍额头的时候，拍着拍着哎流鼻涕，那鼻涕呢全是抗生素的味儿。别人就问您这抗怎么都这么多抗生素的味儿，这人就告诉我，我从小到大只要是感冒发烧，大病小病通通就打点滴，尤其打抗生素。他说他浑身都是抗生素。他说你看，另外呢我们还有大便小便，你拍打拉筋期间你会发现那时候的拉的屎特别的臭，撒的尿也格外的骚，因为什么毒都随着它排出去了。另外还有我们出的汗流的鼻涕眼泪，你看这一说我们全身所有的孔窍都在帮着排毒啊。所以大家对这个排毒你就不用担心，更不用担心这个血栓。那么还有人还在问我这些毒是哪儿来的，这么多毒。其实咱们这个毒啊，中医的毒分成几种，一种是外邪，一种是内邪。外邪嘛就是风寒暑湿啊，那个寒是一个比较风寒，实际上暑现在不多啊，就是这个风和寒，尤其是寒造成这个病比较多。你看我们为什么长胖长肥，其实都是什么痰湿过重。痰湿如果进一步的再浓缩，它不就成了个包块吗？包块再进一步的浓缩走不动了，咱们叫气滞血瘀嘛，它就成了癌症。如果还经络还不通的话，它就成了一个恶性的癌症。好，大家看看没，都是这么形成的。那外在的这个冷其实呢有一部分，但是现在呢最主要的我们要说的还不是这一部分。最主要第一是什么？七情六欲。所谓的七情六欲呢，我们用英文的一个词，它就叫 stress， 咱们就叫紧张吧。这个物理界的这个热胀冷缩这个原理大家都很明白，对不对啊？热就胀，冷就缩。而你看那个冰块，实际上这个水继续结冷它就成了冰，你再给它温度一升高它就化了，水再温度再升高的话就变成蒸汽到天上了，天上变成云彩。如果天高空的这个温度很低，它又凝结成水，又下成雨就下来了，这整个是这样一个过程。那如果我们身上也是一样，如果我们身上的寒太重，它就凝聚啊，阳气不够嘛，经络不通嘛。所以你看你打通经络，不管是拉还是拍的过程，你身上越来会发热，热的过程当中就能量上升，就把这些东西就给它打开。中医用的词呢比较急比较绝啊，西医大家看到都是用的刀斧俱全，各种各样的刀子凿子把它化开，把它取了拿了挖了，手术就干这事儿嘛。中医不是，中医用的一个词动词最多的就是化，你看化痰化湿化血化瘀化毒啊，化毒为养，毒变成营养，化敌为友，一直到最后叫化干戈为玉帛，就连把战争都给化解了。为什么？咱们不要直接的送它，把它化了。所以我们拍打拉筋过程就给它化了。那么还有一种，我刚才说了，这外在的这种风寒暑湿好解，内在的情绪它的原理跟物理界的原理是一样的。也就是什么意思呢？我们人所有的负面情绪全都是造成的是一个缩，这不是热胀冷缩吗？哎，负面的情绪全是缩。比如你生气，哇，生气在那骂人，你看吵架的时候全身是不是紧张啊？如果你半夜在坟地里头走路，人家叭给你吓一跳，你是不是哇一哆嗦，是不是全身也紧张？一个是愤怒，那个什么害怕恐惧，是不是
包括你的悲伤、忧愁，所有的这些着急，你看着急的是不是也是紧张？就所有的这些负面的情绪，更不用说嫉妒了、仇恨了，那就更不用说了。就是说，凡是你心里放不下的事儿，它都会给你造成一个什么缩。你放心不下儿子，放心不下孙子，啊，担心自己房子不够大，工资不够高，啊，病太多了，没地儿治，所有的担忧、担心都会造成筋缩。说大家可以想象，筋缩，我用了一个词叫心缩导致的。刚先说什么？心，心如果缩了之后，心为君主之官，对不对？君王，君王要是一缩，那么全国的文武大臣，也就是说心底下还有肝、脾、肺、肾，这不都跟着缩了吗？说咱的病就是这么得来的，一言以蔽之，凡病，通通都是心病，都是心病造的。但是呢，君不受过。你不能说，哎呀，皇上得了病，咱把皇上圈起来去坐牢去，不是，叫君不受过。皇上可能用一个象征性的方式，剪个头发，或者自己罚罚自己少吃几顿饭，这是咱们在故事电影里头看到的。但在我们身上发生的情绪就是什么呢？心脏不是紧张吗？压力吗？嫉妒啊，仇恨啊，这样这么多的东西。好，心它开始说，但是呢，并不显。你看你癌症有很多，你听说过心癌吗？心脏没有。因为那地儿的温度特别高，没法得癌症，但是呢，你会得其他的病，比如说头痛、高血压、糖尿病、癌症、忧郁症、便秘，你就说吧。总而言之，所有的这些病，它都是由心造的。所以说，我们大家回头看看这个病是怎么写的，病是一个病字旁。